18岁这天分家产，哥哥分到了500万，而我只分到了一堆奶奶的旧衣服。你奶奶留的那些旧棉袄、旧毛衣，还有那件打补丁的马甲，我早就想扔了，一直都腾不出手。你要，拿走吧。小马，你那袋衣服可比我这堆纸沉多了。我不是今天才知道自己在这个家排在什么位置，6岁那年就知道了。那年哥10岁生日。今天是你生日，快许个愿吧。许愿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妈，下个月就是我过生日，我也会有蛋糕吗？你跟你哥的生日就差1个月，一起过就行了，没事儿。可是哥的生日已经过完了呀。那就等你哥下个生日再一起过呗。后来的每一年，我都没有得到那块蛋糕。赵磊的生日是全家的事，我的生日是我自己的事。妈呀！进来，妈，爸妈，我想唱歌。好，走。直到16岁那年，我在台历上看到自己生日这天被妈用红笔圈了起来。我以为我妈终于记得我生日，我跑去问她：“妈，4月18号，我看你用红笔在日历上圈出来了。今天我生日，你们……今天是要给你哥交补习班的费用，4600，我怕忘了就给圈起来了。那我也想报个数学竞赛班，报名费800可以吗？800？我这次考试考了前12名，我想冲刺一下。冲什么刺呀？一个女孩子学那么好干嘛呀？你又不考清华。可是我真的很想……别可是了，你哥成绩不好才报，你不用。那咱家就那点钱，不得先紧着你哥呀？你哥不及格，所以才补。你成绩那么好，你不用。妈！哎呀，别挡道。可是我也是你们的女儿。妈的逻辑永远都是通的，知道不管怎么说，钱都不该花在我身上。又是1年过去，爸妈再次给哥过了热闹的生日。老结实了。爸妈，我想去电玩城。好啊，走。哎呦天哪！电玩城喽！17岁的我，不过是蛋糕旁多摆的一副碗筷，而这个家里只有一个人对我不一样，是奶奶。小满，跟奶奶过来。小满，你爸妈不记得你的生日，奶奶记得。来，拿着。别怪你爸妈。你爸是个糊涂人，你妈也，哎。奶奶，我不怪。奶奶的东西，以后都是你的。那时候我不懂奶奶的话，一个老太太能有什么值钱的东西呢？直到奶奶去世前，她把我喊到床头。小满，过来。
不怕啊。奶奶柜子里的旧衣服千万不要丢，一定要留着。留着。你记住了，那是给你的。奶奶死后，她的葬礼简单至极。爸在灵堂前站了10分钟，哥打了一通电话就走了。妈在招呼亲戚，有说有笑。奶奶走后，她的房间很快被清理了，卖的卖，能扔的扔。妈，奶奶的衣服我想留着。你留着它干嘛呀？都是些破棉袄、破毛衣的，又不能穿。我就是想留个念想。念想？行吧，你要想留着，拿进房间啊，别给我扔客厅，省得占地方。后来的1年，我常常打开房间的衣柜，闻着奶奶衣服上樟脑丸的味道，就像奶奶还在一样。直到分家前1周，我放学回来，看见哥带着一个装修工人来我房间。就是这面墙。这间小，做次我够了，打个衣柜，再搁一张1米5的床。小满的东西呢？你爸妈不是太走了吗？搬走就行。行。我在这儿呢，你干嘛不出声啊？正好你也听见了，装修队下周就过来了，你呀提前把东西收拾一下啊。跟你说话呢，听见了吗？走吧。分家那天，我是最后一个知道的。早上起来，看到客厅桌上摆了一堆文件，爸妈和哥已经做好了。老满，你哥和你都成年了，今天把价分一下。建材店的库存加门面是个180万，江北那套房现在市场价大概160万，老家宅基地加翻新就值个40-50万。还有你爸那辆帕萨特，开了4年了，也能值个12-13万。这存折上呀68万，总共有500万，这些呀全给你，你先在店里跟着干，过2年想单独开店了，到时候再说啊。小满，你奶奶那些旧衣服不是一直留着，就算留个念想。是啊，那堆衣服我早就想扔了，你不是非要要吗？那就拿走吧。妈，你那衣服比我这里9成多了。哎呀，真好，来，你看看。收拾好就赶紧走吧。小满，出了这个门，别说爸没给你东西，奶奶的东西也算东西。放心吧，爸，您的意思我明白。我用身上仅有的3200块，在城中村租了这个房。
这是我高中3年打零工攒下来的。我报了自考，白天在外打工，晚上回来学习。要是奶奶还在的话，她一定不会让我一个人在这里的。这是什么？存折。421500块。奶奶有她的退休金，从我出生那年开始，做了整整18年，她甚至没有跟我提过一句。还不够，多攒点儿，给小满多存点儿。原来，在所有人都觉得我不重要的时候，奶奶记得我。这么多年，她从未忘记过。如果棉袄里有东西，那其他衣服呢？这个口袋被缝上了。城东老街64号，建筑面积47平方米，产权6小万。奶奶居然给我买过房子。02年，我才2岁，奶奶就提前给我铺好了后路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现在那一片即将拆迁，4万1平，47平，就是180多万，加上存折里的42万，奶奶给我的那袋旧衣服值200多万。这个也缝上了。奶奶写给我的信。小满，奶奶写这封信的时候，你15岁，你不知道奶奶会写信，奶奶也不会写什么漂亮的话，但有些话必须写下来。你从小不爱哭，别人家的女孩受了委屈会哭会闹，你不闹，就低着头不吭声。奶奶每次看到你低着头不吭声，心里就刀割了一下。你爸是个糊涂人，你妈是个精明人，糊涂人搭上精明人就苦了你。你爸妈给你割花
花了多少钱，奶奶算不清，但奶奶给你存了多少钱，奶奶算得清。你爸当年找我借钱开店，拿走了我15万，那是我大半辈子的积蓄。可我偷偷的留了8万，在你2岁那年给你买了房，房产证上写的是你的名字，你爸不知道。你爸后来发财了，可那些钱和你没关系，所以奶奶另外给你留了这些。存折在棉袄的左边袖子里，你找到了吧？房产证在马甲右边口袋里，你找到了吧？奶奶，我找到了，我找到了。你也不怕死，就怕我走了之后没人疼你。你记住，你不欠他们的，好好还，别委屈自己。奶奶疼你。奶奶，我听你的，我好好活，不委屈自己。这是奶奶留给我的即将拆迁的城东老街坊，虽然又小又旧，但也够住了。奶奶，我明白了。你留给我的不是一笔钱，是一个家，一个只属于我自己的家。我用存折里的钱先还了高中3年欠的书本费、生活费，剩下的不动，继续准备自考。后来我自考拿了大专文凭，我考上了，我考上了，又考了个会计初级证。用存折里的一部分钱开了一家社区超市。感谢大家来参加小满超市的开业庆典，开业快乐！年里后，我又开了第4家地理家。赵总，这是本月各门店的营收报表，请您审阅。行，放着吧，有问题给你打电话。老板，你还不回公司吗？您不能在这超市老像店员一样待着呀。这不是有你撑着吗？我好不容易资助到你大学毕业，尽赵氏帮我独当一面，怎么不能让我偷个懒儿，好好歇一歇？哎呦，这您啊倒是偷懒了，可怜我天天像个牛马一样在公司来回转，连个假期都没有呢。老板，我的好老板，您看在我这么辛苦的份上，就当可怜可怜我呗。行，下次一定啊。老板，这家店在你心里就那么重要吗？当初我用奶奶的旧衣服开了这家店，如今赚了无数个500万。每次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就想来这儿坐一坐，当上几天店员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会感觉无比踏实。行吧，行吧，那您就在这儿安心当您的店长，我回公司继续给您当牛做马去。去吧。大姑，当年分家的事儿他知道后，在电话里骂了爸一顿，但也就骂了一顿，改变不了什么。这6年里，那家人没给我打过一个电话，
喂，大姑。哎，小马，你哥最近的这个情况不太好。爸妈不是给他分了500万吗？怎么还会不好？是啊，他把这个建材店盘出去一半，套了80万，和朋友合伙开了一家网红奶茶店，亏损了一大部分，然后又去炒期货，这越亏越多，这500万全没了，还欠了不少呢。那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小马，你爸老了，他得了痛风，这走路一瘸一瘸的。如今你也好了，多少帮衬一点你大哥啊！他错了，这两亲兄妹的，我就是个开超市的，没什么大脑，帮不了他们。是啊，我知道了。大姑，这些年我受的委屈不是一句亲兄妹能抹平的，我不恨，但我也不会原谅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小马，是妈。小马，这些年你过得还好吗？还行。听你大姑说，这家店你开的呀？超市。小马，你哥他遇到点困难，就是他之前那个建材生意他不做了，他想换个方向发展，可是手头有点紧，有点周转不开。那你什么意思？我不跟你借太多的，2、3万就行，你就帮他周转一下，等他好转了马上就还你。 6年前分家，你们分给我一袋旧衣服。爸说，出了这个门，别说我没给你东西。小马，我开这家超市，除开房租、人工、水电，赚不了多少，没多少钱帮你。可是你要是不买东西就走吧，我还要做生意。我过2天再来。你好，有什么需要随便看看。 小马，你这店铺这面积也不小，城东这位置，一月租金多少钱啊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这生意还行。我跟你说话呢，妈都跟你说了吧？我现在资金周转不开，给我拿点钱。什么？不是你听不懂是吗？我要用钱，给我拿5万。昨天妈来求我说借2、3万，到了她这儿直接变成5万。 我没有。哎，不是你开这么大超市，我看你这生意也不错，你一个月连5万块钱都赚不到是吗？赚了也不借。哎，赵小马，你亲哥啊是，哎，你现在是过得好了，你不忍心看你亲哥过得不好是不是？亲哥分家的时候分了500万，没分我1分钱。不是，那是爸决定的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那你找爸借啊。赵小马，你变了。 你以前可不是这样的，人都是会变的，尤其是被自己的家人亲手赶出一筹。行，那我走。哎，不对呀！哎，你能开这么大超市，你开店的钱哪儿来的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你给我等着！我猜事情不会轻易结束，他们明天应该还会再来。 小马啊，6年没见了，好久没一起聚了。今天呀，一起去吃个饭。不去。说什么？我是你亲爸，我叫你去吃饭，你都不肯。小马，你爸也是一片好心，咱们一家人聚聚不是挺好的吗？赵小马，爸妈亲自找你来吃饭，你摆什么架子呢？有事说事儿，我没时间陪你们吃饭。 你哥跟着欠了些账，数目不小啊。你手头宽裕，就帮他一把。他可是你亲哥，你必须得帮。这次又是多少？30万。从妈开口的2万，到赵磊要的5万，再到现在的30万，
你们要钱之前能不能先统一一下口径啊？就30万。之前是没算清楚，现在算欠的就是30万。哎，你废什么话呀？赶紧给我拿钱！没有，那你这超市？超市是我自己挣的。赵小满，养了你18年。是啊，爸。那你算算这18年你在我身上花过多少钱？你们养了我18年，分家的时候分给我一袋旧衣服，我拿着那袋旧衣服出了门，你连看都没看我一眼。小满，不是这样的，我们都是有苦衷的。苦衷？我不知道你们有什么苦衷，可以让我在那个家活得像捡来的外人。他赵磊要什么有什么，我想要一句关心都是奢望，被嫌弃的是我，被忽略的是我，最后被扫地出门的还是我。你们的苦衷就是从来没把我当人看过。那又怎么样？身上流着我赵家的血，你不帮就是不孝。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是，我们以前对你是苛刻了些，但是一家人哪有隔夜仇呀？你听阿姨一句劝，有钱难买一家亲。是，你现在混好了，说话也硬气了，啊，你怎么不想想呢？要不是当年爸妈把你赶出去，你能有今天吗？哎，要这么说，你还得感谢我们呢。是啊，多亏你们把我赶出去，让我明白一个道理：原来父母也是分种类的，有的是来疼孩子的，有的是来给孩子上一课。谢谢你，在我18岁时，给我上了这辈子最贵的一课。这刚过去6年，你怎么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呢？以前妈妈那个懂事的闺女跑哪儿去了？不管怎么说，你姓赵。再问你最后一遍，钱帮不帮？不帮。哎，爸，我已经不是那个18岁任由你们赶出家门的小姑娘了。小满啊，你别跟你爸计较，他就是脾气急了点儿。小满，你的确长大了，爸教育不了你。不过你说我们没养你，好，那今天就在这好好算算你这18年来的吃穿住行。老赵，你算这些干什么呀？咱们都是一家人。哎，爸，跟着算，从小到大，他吃的、穿的、用的，哪样不是家里给的呀？今天必须算清楚。好啊，那我们今天就把账算清楚。这些是你从小到大花的钱，学费、住宿费，一笔一笔我全记着呢。18万8，你们真的有给我花过这么多钱吗？小学6年，我穿的都是赵磊和亲家表姐不要的旧衣服，这衣服钱1000，到底是花哪儿了？初中、高中3年，我念的都是最便宜的学校，生活费每个月只有100，这18万8，到底有多少是花在我身上的？你是说，你们把给赵磊花的钱也算在我头上了？你别血口喷人了啊！爸账单都记得清清楚楚的。哎，你记账单了吗？你光靠嘴说，你说什么是什么呀？行，想要账单是吧？我这里也有。打我记事儿起，我就把你们给我花的钱大大小小记到备忘录上面了，就算后面换了手机也没丢。除开我出生到4岁前记忆模糊那一段，所有大大小小我该记的、能记的都记上面了。总共你们给我花的只有3万块。小满，你说这些干什么呀？咱们都是一家人。妈，你把他当一家人，他把咱们当一家人了吗？你看，算得这么清楚，就是等着今天跟咱们算账呢。不是爸先说要算账的吗？我只是按照爸的意思把账算得更清楚一点而已。所以呢，赵小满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啊，是爸妈亏欠你啊？你是想让爸妈给你跪下磕头道歉，你才满意吗？我不是想让你们跟我道歉，我只是想替18岁前的自己问一句：你们生了我，但不好好疼我、爱我，那你们当初为什么要生下我？我们怎么会不爱你呢？我们当然是爱你的呀。但话又说回来了，那大家不都是这么养孩子的吗？你看老李家那个闺女，她也是穿他哥剩下的。老张家，他闺女上到初中就去打工了。我们是普通家庭，不都这么过来的吗？老张家、老李家，人家的姑娘怎么就没那么多的事儿？儿子是用来传宗接代的，姑娘早晚是别人家的人。我们对你哥好一点怎么了？啊，这样不养不爱。
真不爱，你一生下来，我们早就把你送人了。就是，我们早就把你送人了。行，我明白了。好了，说的都说了，拿点钱给你哥应急。是，哪怕几万也好。你们拢共只给我花了3万块，我现在连本带利5万打给你们，但从今往后我不欠你们的了。小满，你说的这是什么傻话呀？咱们都是一家人，你说这些干什么？行，今天就听你的啊。那5万块钱先给你哥应应急，等你想通了，我们再来。妈，你看赵小满什么态度？找他要点钱推三阻四的，算这个算那的。长大了，翅膀硬了，不听话了。哎呀，行了，你们都别说了。他是我生的，翅膀再硬能硬到哪儿去啊？他一个姑娘家的，咱说句好话不就完了吗？你瞧刚才你们俩一个一个的，冲的跟什么似的。是妈，这5万块钱也填不了我窟窿啊！我女朋友莹啊，这马上要跟我结婚了，她家要50万彩礼，我上哪能那么多钱去？我现在身体不行了，你又在外面欠了那么多债，没有个几十万呀，还不过来。刚我看了一下，那超市挺不错的。他刚才说除了房屋、人工、水电，剩不了多少钱了。那谁知道呢？咱们就多来几次，他抹不开面子，还能不给钱呀？他毕竟是亲闺女。行妈，都听你的。下次再来。知道吗？今天爸妈和赵磊来找我了，他们找我要30万，我没借。奶奶，怪不得别人说原生家庭的阴影是伴随一生的潮湿雨。我在外面晒了6年的太阳，他们一来说的那些话，就让我浑身发冷。赵总。怎么了，赵总？你眼眶怎么红红的？你哭了吗？没什么，眼睛进沙子了。不对，赵总，你一定是哭过了。告诉我，到底是谁惹你了？我一定要把他找出来，痛打一顿。好了，有什么事过来说吧。赵总，你快说，你快说呀！到底是谁把你惹哭了？敢惹你，我李好一定要把他找出来。到鼻青脸肿，下跪认错为止。是我爸妈，还有我哥。就是你之前跟我说过的那个生而不养、偏心、对你忽略不在乎的爸妈，那个家里宠成宝贝似的哥哥。是，我找他们去。不用了，我该说的话已经和他们说清楚了。可是我心疼你啊，赵总。不，小满，我父母去世的早，是吃百家饭长大的。苦是苦了点，但在我成长过程中遇到了很多好心人，包括你。如果不是你资助我上大学，我现在还不知道在哪。可是你不一样呀，你明明有父母的，现在却跟没有一样。都过去了，即使没有父母疼爱，我现在不是也变得很好吗？你是在自家的泥潭里拼命往外爬，你努力才变成现在这样的。不是努力，那是拼命。所以啊，拼命活下来的我，现在真的挺好的，有自己的公司，有你这样的朋友，想去哪儿去哪儿。好什么好？你越这样说，我越难受，你知道吗？我最怕你说挺好的，那证明你不再奢求别人对你好了，你自己扛习惯了。我的好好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感性了？是不是谈恋爱了？我认识吗？哎呀，我跟你说正经的呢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才更要告诉你，我现在真的挺好的，因为有人心疼我了，比如你。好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就更要为你当牛做马，帮你解决一切风风雨雨。你知道吗？我这辈子做的最对的一件事情，
就是资助你。我这辈子最幸运的一件事，就是被你资助。好了，说正事儿，来找我干嘛？哦，最近连锁店不是要继续扩张吗？我找你签合同，但是超市没找到你，就想着你一定是回老房子了。但是这房子这么老了，当初拆迁的话还能拿到不少钱，你为什么不拆呢？因为这是奶奶留给我的家，钱再多，也不如家重要。哎呀，你起来！你干嘛呀今天？阿磊，我们都谈这么多年恋爱了，你什么时候娶我啊？之前你说忙事业，我陪你拼事业，可这都这么多年了，你的事业还没有起色，要不你先把我娶了吧？宝贝儿，你看，我不是不想娶你，你也知道啊，我这跟人合伙开奶茶店、炒鸡货，这钱花的都差不多了，还欠了那么多债，就你家那50万彩礼，拿不出来这么多。我不管，反正你必须娶我，你不想娶也得娶。不是你干嘛这么急啊？不是我着急，你再不娶我，我肚子里的孩子就藏不住了。我爸妈又是那么体面的人，要是让他们知道我未婚先孕，他们肯定会拉着我把他孩子打掉的。你自己的亲种，你不想要啦？你说真的，你怀孕了？你要当爸爸啦，你爸妈要抱孙子。妈的，你太棒了！我要当爸爸了。那你什么时候娶我啊？你家彩礼要50万，我一时半会儿也凑不出来这么多。之前有钱的时候让你娶，你给我拖着。好啊，现在没钱了是吗？不是我，那不是为了挣多点给你买个大别墅吗？行了，别贫了。反正我爸妈说了，彩礼1分都不能少。至于钱，你自己想办法凑去。哎，你不是有个妹妹在开超市吗？孩子不能帮衬帮衬你？哎，你说的对呀，哥哥结婚，当妹妹的就应该帮衬帮衬。宝贝儿，先休息啊，我现在就去跟爸妈说，让他们找车买药钱去。我走了。爸妈，好消息！跟你们说一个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啊？是不是小满他同意给钱帮助咱们啦？哎呀，不是，李娜怀孕了，你们要当爷爷奶奶了。你是说李娜怀孕了？啊？不是，爸妈你们不高兴吗？有什么可高兴的？我现在身体这样，你又赔了钱，外面还欠了账，哪有钱娶媳妇生孩子呀？你爸说的对呀，这孩子来的不是时候。你看啊，小满不是有个超市吗？让他把店盘给别人，肯定能凑50万。他能这么做吗？那就是你们的事，跟我就没关系了啊！你们总不能看着李娜去把孩子给打了，你们闹不成大孙子了吧？行了，知道了。你呀，一天到晚就会给我惹事儿，从小到大就没让我省过心。爸，你才发现啊？我有点晚了。反正我是你们儿子，你们得对我负责任。哎，行了行了，既然事情已经这样了，也得想办法解决，也该跟小满联系一下。这，啊去！谁在吓我？喂，哎，小马，你吃饭了吗？妈给你做了你最爱吃的红烧鱼。你现在在不在超市啊？妈给你送过去。不用了，我不爱吃红烧鱼。啊，那你现在爱吃什么呀？你说妈给你做。我什么都不爱吃，况且我爱吃的你不一定会做。瞧你说的，你只要说出来，妈保准学，保准啊让你吃的满意。如果你打电话只是为了跟我说这个，那你就挂了吧。亲情不是可以靠一顿饭来弥补的。小时候拼命想得到的东西得不到，长大了也就不想要了。瞧你这孩子怎么这么倔呀？行，
你不想吃妈做的饭，那你想要什么呀？只要你说出来啊，妈都满足你。我什么都不想要，挂了。我就奇了怪了，这赵小满的性子随谁怎么这么倔呀？人家老张老李家孩子不都好好的吗？怎么到他这儿啊，感觉跟父母苦大仇深一样？是，我是赶他出去了，那我不是为了磨练他吗？要不然谁愿意自己孩子在外面受罪呀？再说，这不磨练的挺好的吗？还开了超市。说不通就算了，他是我老赵家的种。软的不行就来硬的，爸早就该这么办了。哎呀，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啊，难不成你还把他吊起来打一顿呀？他长大了，不是小时候了。哎呀，行了，听我的吧。这人呀，都怕那风言风语的。你到时候就装病，然后咱把那7大姑8大姨都叫来，他碍于面子，肯定会低头的。你确定？我确定。啊，我都说了，听我的。行了，我现在就给大姑打个电话。小马，小马，不好了，你爸他病了，急需要用钱，现在人躺在医院，人快不行了，跟我走。大姑，他生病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小马，我知道你心里有气。我也知道他们对不住，可是他是你亲生爸爸，毕竟血浓于水，你不能不管他，孩子。小马，我知道你心里委屈，可是他这次真的生病了，你就跟我去医院看看他，你哪怕什么都不用帮忙，你就去看看他，好不好？我求你，你去看看你爸。行，大姑，我跟你去，但我丑话说在前面，我不会给他们1分钱，也不会管他们的烂摊子，我去。就是看在你的面子上。好，只要能去看，什么都行，只要能去看都可以。走。慢点过。老张，都是咱们不好，当初闺女要啥，咱就应该给啥，咱不应该看着别人家富养的闺女任性，咱就怕她惹祸，非得穷养去磨练她。要不然她也不会觉得咱们偏向她哥。现在你病了。他都不肯花钱来给你治病，更不肯来看你一眼。是我们的错呀！哎呀，其实这事儿也怪我，要是早点发现妹妹觉得爸妈偏心我，我就应该让爸妈把最好的东西全都给妹妹。哎，现在的年轻人怎么这么狠心呢？自己的亲爸生病了，怎么能不管呢？就是，这爸妈都是为自己孩子好吗？这女儿真是太冷血，自己的爸爸生病了都不肯帮忙花钱治病，实在太不像话了。小满啊，你终于来了，爸爸给你赔罪，为之前和你妈穷养你的事情给你道歉，你原谅爸爸好不好？小马，是妈不好，妈糊涂呀，妈听别人说穷养的孩子懂事儿，妈就信了，把你养得这么懂事，就把我们养成外人。穷养，妈，穷养的孩子是吃穿差了点儿，不是直接把孩子赶出家门。是，你说的对，是爸该死。爸该死啊！哎，老张，老张，哎呀，老张，爸，哎呀，爸，你干嘛？你别这样，我知道，当初你们就是为了妹妹好，要不然她今天能开超市，有几十万的身价吗？就原谅爸妈吧，这哥求你了，行吗？小马，你打我也好，骂我也好，妈真知道错了。可是你爸他现在病了，你拿些钱给他治病好不好？50万就够了。我明白了，你们让大姑叫我来，就是为了这50万，对吗？小马，你爸妈他们确实想让你出治病的这些钱，但是大姑知道你为难，大姑不逼你，大姑尊重你的选择。大姑，
我跟赵家这道坎这辈子不好过。我来只是看看，不管他是真病还是装病，我不会给钱，也不会帮你。小姑娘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这可是你亲爸呀，他生病了，你不关心也就算了，现在还说这么冷血的话，你也太不像话了。养这么大的女儿，竟然这么狠心，连自己亲爸生病都不管，以后啊，肯定没什么好下场。佳文，你就这么绝情吗？啊，你连你爸的死活你都不顾了呀！小满，我知道你记恨我们，但爸他是无辜的呀。爸真的需要这笔钱治病，你就帮帮他吧，你就当看在奶奶的面子上，行不行？算了，小满不容易，不要逼他了。我这病也确实不想看了。小满，姑，我看也看过了，我们走吧。哎，小满。错了，妈真的错了，妈这辈子从来没求过人，妈今天求你好不好？你就帮帮你爸爸。小满，爸真的需要这50万呀，你快救救他吧，行吗？我真是看不下去了，世界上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女儿？赶紧拿钱出来给你爸治病，否则就把你刚才说的话都录下来，发到网上去。对，拍下来，让大家都看看他的冷血无情，曝光他。小满，你有间超市，你肯定拿得出这50万，你就帮帮爸爸。好，既然大家都不让我走，那我就讲讲我这18年是怎么被穷养长大的。什么情况？小时候，我哥赵磊睡朝阳的那间大屋，我睡一面那张小床。他背心的书包，我背他不用的。他过生日有蛋糕，我过生日从来没有一个人记得。那是因为你跟你哥生日离得很近，一起过能省钱。省钱？赵磊成绩差，你们年年给他报补习班；我成绩年年考第1，想让你们给我报个数学竞赛都不敢。你们说，女孩子学那么好干什么？将来都是要嫁人的，这也是省钱吗？男孩子和女孩子不一样，你哥是要继承家业的，给他报补习班是想要让他上进。好，那我再问你，小时候有一次我生日，我躺在床上，我说爸妈，我好难受，你们能陪陪我吗？你们怎么说的？你们说不行，女孩子家人那么娇气干什么？正好那天赵磊手破了块皮，你们赶忙带他去医院。我在家难受了一晚上，我烧了一晚上，我又哭又吐，我说我好想你们，但你们呢？你们没有一个人来关心我。那是18岁分家产，你们分给赵磊500万，给了我一堆奶奶的旧衣服，把我赶出家门。我18岁，我靠着我当年高中兼职仅剩的3000块钱，租了个300块的破房子，我像条流浪狗。够了，小满，别再说了。爸，为什么不让我说？你们从来没把我当人看过，不在乎，嫌弃我，我就像街边的垃圾桶，可以被随意丢弃。请问这样叫穷养吗？你们配当父母吗？在座的各位都是有父母的人，我请问，你们的父母也是这样穷养孩子的吗？对不起，小姑娘，我们错了。我们错怪你了，小姑娘。你爸妈的确对不起你，你不管他们那是应该的。小满，不哭了，事情都过去了。你父母确实不对，今天大苦也不站在你父母旁边，不给钱，他们要是再议论你，大苦就治了他。你们这些做父母的也太不是个东西了，这么对女儿，还指望她出钱给你们治病，这是异想天开。你们不会做父母，你们就别做。养孩子又不是养条狗，给点吃的就得摇尾巴。你们对他好不好，他自己心里没点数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我是他妈，我怎么能不爱他呢？我们只是想磨练他。哎呀，这中间发生的事情太多了，一时半会儿跟你们说不清楚。对啊，你们别听我妹瞎说，她从小就爱编故事。赵磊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
爸不是病了，是你要娶老婆差50万彩礼，所以你联合妈让爸装逼来骗我，对吗？我不知道，你别乱说啊！赵家那点事儿我一清二楚，我劝你们别打这种算盘。我没钱，就算有，我也不会给你们。走。老赵，你怎么了？老赵，你别吓我，老赵。爸，你没事吧？爸，老张家有什么事？我们家怎么办？我怎么办呀？老张，小满，你爸他真的病了。就算我们以前有什么不好，但是人命关天呀，小满，你就救救你爸爸，妈真的求你了，求你了，小满。大小满，爸今天要出一点事，我跟你没缘。小满，你要走就走，姑留在这儿，姑来找亲戚借钱治病。爸不会有事的，姑，我不走。既然爸病了，我就叫个医生来帮爸检查检查。医生，医生，我爸胸口疼，麻烦您帮他检查检查。病人没什么事，脉搏平稳，呼吸正常。也没有别的任何问题，不过看他这样子也不用住院。谁收进来的？妈，该不会是你给谁塞了钱让爸住进来的吧？我没有，我怎么会做这样的事情啊？老张他之前一直说胸口疼，怎么会没事呢？我看就是你意识不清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告诉你，你不相信的话，我可以让我院长去帮他做检查，请你不要污蔑我的医术。没病你就不要在这占床位。这是装病，骗女儿钱呢！可不是嘛！既然他们没病，还想住院，那就让他们住。哎，姐，我知道错了，可是家里欠了债，奶奶还要结婚，我求你了，你帮我劝劝小满啊，姐。够了，事情都是你们弄出来的，你们就应该承担结果，不要再骗小满的钱了，他已经被你们一次一次伤得够深，不要再逼小满。别在那儿转悠了，转得我这头晕。那你说现在怎么办？装病也没成功，你让现在天天催着我结婚，他爸妈可都说了，要是再拿不出彩礼，就把孩子给打了。天天堵着我要钱，我能怎么办啊？孩子不能打。我和你妈年龄大了，你在外面又欠了债，又把孩子打了，以后还怎么娶媳妇儿？我和你妈还怎么抱孙子？实在不行，找亲戚去借。找亲戚借，哪能借来这50万呀？我就想不通了，这小满他怎么这样啊？就因为18年那点事儿，他就耿耿于怀的，把咱们当仇人一样。他大姑也是，咱们家条件够差的了吧？他站在小满那边。行了，现在说什么都不顶用。他现在翅膀长硬了，钱在他手里，我该说的都说了，该是的也都是了，咱们还能有什么办法？没错，你说的是，钱在他手里呢，咱再怎么说都没用。你还记得咱们俩怎么结的婚吗？咱们那个年代还能怎么结婚？父母同意就把事儿定了。是啊，我跟你说，老张家那闺女就是这么定的，父母同意这就完事儿了。我合计着这小满也24了，也到了定亲的年纪。这，你的意思是？妈，这个主意好，给小满安排相亲，给他找个好人家，到时候找他们多要点彩礼，我就50万不就有了吗？你看。小满现在也到了嫁人的年龄了，你说我这个当妈的，不管怎么着，我总得上点心吧。你赶快想想啊，你有没有认识的适合小满的？我倒是有一个人选，家底不错，一直没结婚。哎呀，只是啊，年龄有点大了。年龄大点怎么了？啊，年龄大会疼人。小满嫁过去那也是享福，对吧，妈？也是。哎呀，妈，你给他打电话，快！打电话问问。这就联系，明天呀，把他带到小满的超市，让他们见面啊。老张，你闺女真有你说的脾气好，长得娟。哎呀，这小满呀，从小就被我和他妈教育得很乖巧，不说有多出众，那也是顶好的。行，
只要人合我心意，彩礼嘛不是问题。小满，你来干什么？我说的很清楚了，钱我不会给。小满，给你介绍个人，这位是张强，做生意的，条件很好。哪有你爸说的那么夸张啊？也就100万，差不多吧。什么意思啊？小满，你因为之前的事情跟爸妈计较，爸妈不在意。你不在乎家，不在乎爸妈，我们也不在意。只是你现在年龄到了，我们做父母的不能不为你的终身大事操心。我和你爸是老熟人了，都是知根知底的。这要是做了亲家，可就亲上加亲喽。从前不在乎，现在倒是承担起父母的责任，操心起我的终身大事来了。这是终身大事吗？你从小到大，我们什么时候没有为你操过心？原来小时候不管不问叫操心，那我不需要你们的操心，你们走吧，我还要做生意。谁家的婚姻大事不是父母做主？我要跟爸妈犟。就是嘛。滚！报告，你这闺女性格可不像你说的那么好嘛。这事小满一时想不开，我再说说她。你这人怎么当爹的？这姑娘这么年轻，就要给她找一个老头，你算良心啊！就是啊，你一把年纪了，你的年纪都能当人姑娘爹了，还好意思来相亲，真不害臊！人家姑娘不愿意你就动手动脚，你太过分了！连陌生人都知道心疼我，偏偏我最亲的家人却亲手把我往火坑里推。这是我的家事，跟你们有什么关系？你们少管闲事！哼，曝光你！别拍了，别拍了！要不先回去吧，人太多，弄大了也不好看。回去，我和小满他妈去再劝劝他啊！走走走走。姐妹，你摊上这种爹，真是太缺德了。是啊，现在很多这样的父母，为了逼婚，直接带相亲对象上门。我看你以后还是离他们远一点比较好。谢谢。你不是说你女儿乖巧脾气好的吗？我才来相亲的，结果让我在大庭广众之下受人羞辱。是我没教育好孩子。张老板，您消消气儿。我们家小满她女孩子家的，脸皮薄，等我们找机会好好劝劝，她肯定能想通的。就是啊，张叔，你先别生气，我妹妹她就是一时想不开，你先别推掉这门亲事啊。你看你这么有派头，再试试那肯定行。行，那就再试试。他要是脾气还这样，这门亲事就算了。我一定会好好跟他说的啊！别生气，别生气。你有完没完？小满，你爸爸这个事儿他确实做的有点过了，我刚才说他了，怎么能把人直接给带上门呢？不过你爸呀，他都是为了你好。有话直说，别跟我说这有的没的。小满，我这次给你打电话就是想告诉你一件事儿，你奶奶还给你留了一些遗物，我就想问你还要不要？你要不要我就扔了。奶奶遗物不是都清理干净了吗？就是之前遗漏了一些，反正也卖不了什么价钱，所以我就问你还要不要？留着，我现在去拿。好嘞好嘞，那妈给你收好了，等你啊。东西呢？徐门不知道叫人啊，就知道要东西。上次带人去超市相亲，你也是这副态度。我可是你爸爸。小满啊，妈说句实在的，你年龄也到了，都24了，我们没有别的意思，就想为你下半辈子着想。如果你们把我叫过来只是为了说这些的话，那你们不用说了，我不想听。你看你这孩子，怎么什么话都听不进去呢？所以奶奶的东西呢？不是赵小满，妈跟你好好说话，你听不懂是吧？啊，现在全家人都为你终身大事着想，你倒不领情了。我领什么情？上次你们装病没要到钱，这次又打算随便找个人把我嫁了，然后拿彩礼换钱，不是吗？换钱？什么叫换钱？谁家的姑娘不是父母做主嫁人的？
那老张家的姑娘就听他父母的，现在生了2孩子，日子过得红红火火的。是啊，我们当父母的肯定是为了孩子着想，难道我们还能害你不成？你们不是想害我，你们是想把我往火坑里推，永远翻不了身。你怎么能这么想我跟你爸呢？那张强啊，他们家里厚实，性格又淳朴，你嫁过去只会享福。享福？那这福你嫁过去享吧，我享不了。混账！你怎么跟你妈说话呢？我不跟我妈说，我跟你说。奶奶去世前跟我说你是个糊涂人，我信了。但我现在觉得你不是糊涂，你是蠢，是拎不清的蠢，蠢到只知道重男轻女，眼里只有赵丽一个人。好了。你哥是要为我们老赵家传宗接代的，你一个女孩子能一样吗？你醒醒吧，赵家现在负债累累，传宗接代有用吗？可是别人家都是这么过来的呀。你看我跟你爸也是这么相亲，我们不也过了一辈子吗？那别人家都行，怎么就你不行呢？你们是你们，我是我，时代不一样，我不会像你们一样把自己的人生随便交给别人来摆布。你给我站住！你要不听我们的，就不是你这个女儿。你别太自私了啊！我自私？当初爸妈给你500万，你自己把家败光了，还好意思卖妹妹还债？这个家最没资格说这话的，就是你。干什么？开门！小满，你跟张老板呀接触就是太少了，你们在屋子里好好的聊，聊好了妈就给你放出来啊！小满，你爸妈他们都已经同意了，你还反抗什么？开门！你们知不知道，你们这是强奸！说那么难听干什么？我们也是想让你们在一起好好培养培养感情，早晚是一家人，还不都一样的？是啊，小满，我跟你爸年轻的时候就是这么过来的，不会害你的啊！张小满，你别不知好歹啊！嫁给他是你福气，你别闹了。打着相亲的幌子强行促成亲事，这跟买卖人口有什么区别？来吧！啊！哎呦，哎呦！来吧！啊！你怎么会有刀的？我怎么可能对你们没有防备？我只是不敢赌，我怕这个家还有奶奶的东西。你别过来！我再过来，你要是再过来，我就报警！我说你持刀伤人！你不强奸，我这是正当防卫。就算是闹到治安局，也在我。该坐牢的是你。别过来！别过来呀！开门！你们好好培养感情，不要着急出来。就是小满，你别倔了。张老板他人真的挺好的，你要以后跟他结了婚啊，你这辈子肯定过得挺幸福的，总比你守着那破超市强多了。就是啊，张小满，我们这么做是为了你好，也是为了这个家好。哎，你就赶紧跟张叔把事办了，赶紧听话啊！我最后再问一次，你们开不开？不开。既然你们不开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我去，什么动静？不能出事了吧？赵小满，你在干什么呀你？嘿！爸，对不住呀，孩子不懂事，我替他给你赔罪。老张，你看你养的好女儿，伤个情而已。他持刀伤人，把我绑起来，我要报警，你们必须赔钱。张小满，闯大祸了，快给人道歉，快！赵小满，赶紧给张总道歉，求他不要报警，不然我们一家子都要被你毁了。我没错，他要强奸我是正当防卫。这是什么强奸？伤个亲而已，你这就是故意伤人。今天你不赔钱，不道歉，我立马报警。用不着我早就报了。谁报的警？这里发生什么事？治安员同志，他故意伤人，我要他们赔钱。不是的，只是相亲，孩子不懂事，是误伤。同志，
是他持刀故意伤人，跟我们没关系，我们凭什么赔钱啊？你们相亲怎么当成这样啊？是我报的警。让你同志，我要举报他进行人口买卖。什么？同志，这是我们的家事，这孩子不懂事，闹脾气，你乱说话。就是相亲闹点别扭，不算事儿。用50万钱把我卖给一个比我爹都还大的老头，还把我锁在屋内，任由他对我图谋不轨，这不是相亲，这是犯罪。没错，你们这样做已经涉嫌非法拘禁和买卖婚姻，根本不是什么相亲。还有你试图强行与女方发生关系，这种行为已经构成了强奸未遂，这是犯法的。不是这样的，是他们同意的，他们把我叫来的，与我没关系啊。我是他爹，是我安排相亲的，就想让她嫁个好人家，这怎么就犯法了呢？为他好，把女儿当作商品买卖，非法拘禁，还纵容他人侵犯，这叫为他好。你身为父亲，不仅不保护女儿，还亲手把她往火坑里推，你配当父亲吗？而且你看看他的样子，看着比你都大，你怎么狠得下心把自己2出头的闺女嫁给这样一个人呢？你良心不会痛吗？他们没什么狠不下心的，他们从来没有把我当成闺女，在他们眼里，我只是一件可以随意买卖的商品，一件可以为赵磊铺路的工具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彻底和他们断绝一切联系。治安员同志，我要提交诉讼，告张强强奸未遂，告他们非法拘禁买卖婚姻，我要与他们彻底断绝关系。混账！我们是你爸妈，你怎么能告我们呢？是啊，小满，咱们是一家人，有话不能好好说吗？干嘛非得闹到法庭上去？这要让外人知道了，多闹笑话啊！就是啊，赵小满，你心太狠了吧？一点亲情也不讲，连自己爸妈也要告啊！别告我，我已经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干了，我赔钱，求你放过我吧！少废话，跟我走一趟，有调查，走。你们从未把我当成女儿，我又凭什么拿她当我的父母？我是你爹，她是你妈，你说断就断。告诉你，不可能！是啊，小满，我们辛辛苦苦把你养大，没有功劳还有苦劳呀！你现在说要跟我们断亲，这传出去，别人怎么说我们脊梁骨啊？你这是往死路上逼我们呀你！赵小满，你就是个白眼狼，白养你了啊！让你结个婚，把家里的债给还了，你至于做这么绝吗？白眼狼！你们是怎么说出口的？偏心了这么多年，你们什么时候拿我当过一家人？那不是条件不好吗？这男孩子是要传宗接代的，你一个女孩子计较那么多干什么？女孩子就不是，女孩子就活该被你们忽视，被你们卖掉。我把话放在这儿，今天这个亲我断定了。大家冷静一点，我们找个地方坐下谈，有什么话好好说，不要激动。我们可是你的父母。父母，我倒是想问你，这18年你们真的在乎过我吗？当然了，你是我生的，我怎么能不在乎呢？从小到大，我穿的都是别人不要的旧衣服，而赵磊身上的名牌鞋子、新款衣服，你们眼睛眨的不眨的买给他。我是男的，男人出门在外就得穿得好点，撑场面。你女孩穿那么好干嘛呀？没穿不就行了吗？哥说的对，女孩子家朴素点好。吃的，我高中住校1个月生活费只有100块，我每天就这100块馒头配咸菜，实在饿了就喝点凉水。那个时候家里条件不是不行吗？那我们能有什么办法呀？条件不好，条件不好，顿顿给赵磊买菜加肉；条件不好，每个月给他1000块钱零花钱；条件不好，为什么偏偏只苦我一个人？别在这翻旧账了，行吗？这都过去那么久了，你至于这么记恨吗？至于。就算我当初对你不够好，你也不至于要和我们断亲。毕竟我们是一家人。一家人分家的时候给了赵磊100块，给了我1袋旧衣。当年被你们赶出家门的时候，我才18岁，无依无靠。你们在乎过吗？关心过吗？那我们又不知道你在外边过得不好，你又没跟我们说。是我不说，还是你们根本就不在意？你们眼里自始至终只有赵磊一个人。小满，爸知道以前是我糊涂，偏心了你哥，让你受了不少委屈。现在爸想补偿你，你就不要再说这断亲的话了。
行吗？是啊，小马，妈知道错了，妈以后肯定不偏心了，好好补偿你，原谅妈一次行吗？是啊，小满，你看啊，爸妈年纪都大了，还需要我们养老呢，就别跟他们计较了啊。你们没怎么养过我，就给了我一口饭吃，到现在要我给你们养老，不可能。同志，你都看见了，你帮我劝劝他，我们是他的亲生父母。就算以前我们做的有哪儿不对的地方，可是我们的出发点是好，我们都是为了他好。你说他怎么就这么狠心，连养老都不管我们？姑娘，我知道你受了很多委屈，可他们毕竟是你的亲生父母，断亲可不是小事。要不你再好好想想。这个气我必须断。这一家人带给我的只有伤害，没有亲情。只想好好安稳过好我的日子。断不了！赵小满，身上流着我赵家的血液，这一辈子是改变不了的。我怀胎10月，我辛辛苦苦把你生下来，你这辈子都是我的女儿。即使有血缘关系，我一样可以和你们断绝一切往来。我忍受不了你们一次次的骚扰。虽然法律规定，如果断亲，每个月需要支付200块的抚养费，但如果你们可以不再来骚扰我，也值了。200块够干什么？你就是故意的，你就是不想养我们。200块，你自己好好想想，这200块我们怎么生活？你这是把我们往死路上逼呀！赵小满，你太狠了吧！200块你打发叫花子呢？我没有骗你们。如果你们不信，可以问治安员同志。同志，他是不是在骗我们？有这规定，1个月200块钱，这怎么可能啊？他说的是真的。200块钱能干什么？要断亲可以，100万没断。现在跟我说200块不够了，那我高中住校的时候，你们每个月只给我100块，怎么不说？学校不花钱，食堂吃饭便宜，100块钱足够了。那赵磊呢？他也住校啊，他1个月1000块钱零花钱，你们从来不说，为什么到我这儿就不行了？同样是你们的孩子，为什么你们要区别对待？凭什么？你哥他是男孩，你能跟他比吗？他以后要养家糊口的，需要钱的地方多给点怎么了？为什么在你们眼里儿子就金贵，女儿就活该被亏待？妈，你忘了吗？你也是女的呀。所有的话我都说完了。从今往后，赵小满与赵家断绝关系，从此不再往来。姑娘，你做得对，法律会支持你的，你不用害怕，以后你会好起来的。谢谢你。怎么办啊？彩礼全没要到，赵小满还要跟咱们断亲，还1个月就给咱们200块钱生活费，够还债吗？够活吗？不行，我还得去找刘小强。哎呀，别追了你！妈，你拦我干什么呀？你不会被他那2句话给说心动了吧？胡说八道什么呀？你现在就是把他追回来，他也不会给咱们钱的。妈，我看你现在就是不想管我了，是吧？你要放弃我，我是你亲儿子。那行，你要不管我也行，我现在就出去，我让你李小寨把我打死，我把你那孩子我也给打了，行了吗？你还不说话是吧？我现在就死去。小文，你快放下吧！要不把咱们的房子卖了吧？这样能帮小李还债，还能留一部分钱生活。你说什么？这房子是我赵家的根，是给小磊留着结婚的，你就这么卖了？那你这怎么办？你告诉我怎么办？现在崔三的天天逼你那又逼他结婚，你让我怎么办？那你给我想个办法！妈，你先别吵啊！
爸，这妈说的对啊，咱把房子卖了，把我的债还了，我以后挣钱了，我再给你买一套不就行了吗？够了，随便你。哎，不是爸，你别生气啊，我肯定能翻身这次。赵总，您让我找律师弄的断亲协议，我拟好了，您看看，没问题的话就签字吧。好了，签好了，辛苦了。那个还有个事儿，你爸妈为了还赵磊的债款，把老房子卖了。卖了多少？300多万。一开始买家说要拆房子，你爸妈不同意，后来买家加了20万，他们就答应了。要拆了房子？奶奶在那住了大半辈子，所有回忆都在那儿，这房子不能拆。是啊，明天就要签合同了。李好，你出面帮我把房子买下来，加钱也可以。好。既然合同已经签好了，就是500万，房款一次性结清。太好了，这下不会被崔家的逼了。是啊，妈，有了这笔钱，我就能跟娜娜把婚礼给办了，然后再把外债全都还干净了。是。赵小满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跟我们都断亲了吗？你还来这干什么？这是你该来的地方吗？房子已经卖了，钱是我的，跟你一点关系也没有啊！赶紧走。只是听说你们要卖房子，过来看看，没有别的意思。看什么看？房子已经卖了，你少在这多管闲事，赶紧走。你既然知道这房子已经卖了，就别在这碍眼，赶紧走。过2天我们也要搬走了，这房子跟你也没有关系了。奶奶的东西呢？还在吗？那些破烂早扔了。扔哪儿了？合同上不是说这房子的布局不能乱动吗？我都跟你说了，这个房子已经卖了，跟你没有关系。我想扔什么就扔什么，我还得跟你打报告不行？小满，别太过分了。合同上写的什么你怎么知道的？还在这胡说八道呢！赶紧走，再不走我报警了。我没有胡说八道，因为买这房子的人就是我。怎么可能啊！你就是一个开超市的，你哪来这500万呀？500万，你这辈子都挣不来，你怎么可能买得起这房子？就是啊，你别在这骗我们了，你哪来那么多钱买房子呀？别在这糊弄我和爸妈了，行不行啊？这房子真是你买的？你怎么会有这么多钱？你是不是干了什么不正当的事情？他没有撒谎，这房子确实是他买的。你就别再替他说话了，我还不知道他开的超市吗？他就是开小店的，哪来这500万呀？他们呀，肯定是串通好了。一个女孩子怎么会有这么多钱？根本不可能。他是赵氏的总裁，开超市发家的。你看到的那一家是他开的第1家超市，你难道没有了解过吗？你不是开超市的吗？怎么变成开公司了？我们怎么一点都不知道呀？就是啊，赵小满，你们为什么骗我跟爸妈你是开超市的呀？我从来没有骗过你们，是你们从来不关心我，也不在乎我过得怎么样。在你们眼里，从来都只有赵磊一个人。行了，也不管你是干什么的吧，这样也挺好的。这房子保住了，咱们也有钱了，咱们就可以给磊磊把账给还清了，婚礼也可以提上日程了啊！我什么时候说过房子要还给你们？难不成你要把我们赶出去？这房子现在是我的，我有权让你们搬出去。你不是总裁吗？你那么有钱，你为什么就不能帮帮我们呀？就这么狠心？我们是你的爸妈。是啊，小满，我是你哥，帮帮哥，再给我还了，再给我拿点钱结婚。你放心啊，哥以后一定好好对你。也太过分了！你们有什么资格要求？
你凭什么觉得我有钱就必须帮你？就凭我们是你的爸妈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你当然得帮我们啦。一家人。当初你们把我赶出家门，把我当成商品一样卖给一个老头换钱，替赵磊还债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我是你们生的？以后我们肯定不偏心了，以后对你跟对你哥是一样的，你就别怄气了，行吗？人死了你知道哭了，晚了。我买下这房子，只是为了保住奶奶的遗物。至于你们，跟我没关系。我告诉你，我们不可能从这搬出去。你是我们的女儿，你见过哪个女儿买父母的房子，然后把他们赶出去的？这个房子我们住定了。好啊，你们不搬，我就找人帮你们搬。到时候别怪我不客气。行，你要是敢这么做，我今天我就死在你面前。我怀胎10月，我把你生下来啊，我把你养大，你现在怎么就这么绝情，这么狠心啊？赵小满，你就忍心看你妈去死吗？您随意，跟我没关系。我最后再说一次，以后你们不要再来纠缠我，我们已经断亲了，我更没有义务帮你。赵小满，你别把事做太绝了啊！我告诉你，你要是不帮我，我就跟你死磕，我他妈让你一天没好日子过！闭嘴！我告诉你啊，赵总不想帮你们，谁也别不了他。你们要是再敢胡搅蛮缠，我们就报警，到时候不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。奶奶的东西我会让人来恢复原样，至于你们，赶紧搬走。我真给你脸了，赵小满！行。打断骨头还连着筋呢，他不能不管我们的。这钱我们先拿着，以后找时间再跟他要。赵磊，赵磊，今天就到期了，还钱！哎，看好了啊，卡里有500万，我不就欠你们50万吗？你至于天天这么追着我要啊？哼，50万，你做梦了！你欠我们的就是500万。什么500万？我就跟你们借了50万。我们是高利贷，利滚利的，知道吗？哎哥，你听我跟你说，我要这个钱有用，你给我留一部分行不行？儿子，少废话，欠我们的钱就该一次性还清，剩下的可不关我们的事。再啰嗦，连一起打。走。妈，我钱没了，完了，妈，我怎么结婚了啊？行了，你怎么办呀？现在房子没了，钱也没了，你让我们以后怎么活呀？小美，你呀！赵小满做的太绝了吧！啊，连门锁都给换了，真是一点葫芦也不给我们呀！你说咱们怎么生这么绝情的女儿啊？把咱们赶出来，连个落脚的地方都没有，这样咱们以后怎么活呀？都怪赵小满，要是他肯帮我们，我们至于落到现在这种地步吗？我看啊，他就是故意的，故意看我们笑话。你们怎么在这儿啊？为什么不进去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你们怎么在这儿啊？为什么不进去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姐，你可算是来了。小满他把我们给赶出来了，他把这房子给买了，然后还换了门锁，我们现在连个落脚的地方都没有。大姑，赵小满，赵氏总裁，他有的是钱，不肯帮我们就算了，现在好了，把我们赶出来了，房子也不让我们住了，他一点亲情也不讲。小满他现在长大了，翅膀硬了，根本不认我们这些亲人，逼得我们走投无路。以后
只能流落街头了。你们也别光说小满的不是，我问你们，小满为什么这么做？难道你们就没有一点问题？姐，我们有什么问题呀？你说，我们就是想让他帮衬一下家里，给小李还还债，办办婚礼。你说他就不肯，他这就是太狠心了。弟妹，我问你，把小满介绍给老头换彩礼，是真的吧？人小满打电话都跟我说了。是大姑，那我们也知道错了，那他也不能做这么绝。错了，一句错就完事了。这小满的心他不是一天两的，那是因为你们一次一次伤害他，他才对你们绝情的。你们要是真知道错了，就应该好好反省，而不是在这里抱怨小满。姐姐，你说的对，我们真知道错了，我们以后肯定不偏心了。你就帮我们在小满面前说说好话吧，他现在只听你的了。是啊，大姑，你就帮帮我们吧，我们都知道错了，以后一定好好反省啊。姐，是我们对不住小满，以后我们一定改。这虽然是你们错了，但我们也是一家人，我也不忍心看你们流落街头。这样的，过几天是小满奶奶也是咱妈的忌日，和你们向小满说一说。谢谢姐，你们也别高兴太早，我帮你们那是看在一家人的情分上。如果你们还不知道悔改，我也不管你们。奶奶，我来看你了。你的房子我保住了，跟原来一样。你让我留的衣服洗得干干净净的，就像你还在的时候一样。小满，来这么早，妈，就是想早点过来陪着奶奶。小满，我懂，今天是你奶奶的忌日，你爸他们也会来的。该来就来，奶奶是奶奶，他们是他们。小满，我知道你心里委屈，待会他们来的时候，别跟你爸起冲突好不好？就给奶奶上上香，吃一顿家常饭，就看在奶奶的面子上，一家人好好聚一聚。我不会跟他们起冲突的，大姑你放心。这就对了，那我去接他们，你好好陪陪奶奶，别太伤心了，孩子。小心点，别摔着，小心你的膝盖。没事儿，给妈上香，不能含糊。好了好了，这伤也上过了，去下面客厅吃个饭，大家聚聚。哎，小满，多吃点，看你都瘦了，别老想着工作，照顾好自己啊。谢谢姑。小满，小马，你现在是赵氏的总裁了，肯定赚了不少钱吧？还行。还行。你高中毕业，没什么背景，能开这么大公司，钱哪来的？我自己挣的。自己挣的？你18岁就从家走了，身上就几千块钱。那你要说你，勉强开个超市，我还能相信。开这么大公司，
钱到底哪儿来的？小磊，我挣没挣钱，挣多少钱，没必要跟你解释吧？我看你是解释不清楚吧？我问你，你是不是偷奶奶钱了？小磊，你胡说八道些什么？小满怎么可能会偷奶奶的钱？我胡说什么了，大姑？哎，你想想啊，他18岁从家就走了，身上就几千块钱，过了6年回来，摇身一变成了赵氏的总裁。哎，这钱要不是偷的，哪儿来的啊？肯定不干净。我今天把话就放这儿啊，这钱肯定不干净，要么就是偷奶奶的，要么他就在外边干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。小满能干，他能吃苦，赚这些钱他是应得的。让他解释，让他解释清楚呀。好，既然你问了，我就当着大家的面把话说清楚。赵磊，你说我偷了奶奶的钱，那我问你，爸开建材店最早的启动资金是哪来的？那还用说啊，这肯定是爸辛辛苦苦起早贪黑省吃俭用攒下来的呗。15万。2004年爸要开店，资金不够，找奶奶借了15万。这钱你不知道吗？这事我知道，妈她跟我说了。爸，您之前找奶奶借钱开了店，这些年建材店越做越大，翻了多少倍？我当时实在是没办法，着急用钱，想着以后赚了钱再还给你奶奶。到分家那天，建材店加上车子、房子、存款，一共500万。这500万有奶奶15万的本金，你还过吗？没还。妈生前还在的时候就告诉我，这钱弟没还。姐，不是这样的，当时我们都忙着打拼，就给忘了。你用奶奶的钱发家，奶奶死了，你就把她的衣服扔给你们的女儿。你们知道奶奶在那袋旧衣服里留了什么吗？这是奶奶用她的退休金，从我出生那年开始，1个月存一次，存了整整18年，不眠。赵小满，余额42万1500块。这个蒙在奶奶那件旧棉袄的袖子夹层里，你们把它当成垃圾一样扔给了我。城东老街64号，42平，产权人赵小满。这是奶奶用她偷偷攒下来的钱买的，当时花了8万块，现在评估价200万。这个藏在妈家口袋里。这不对啊！奶奶凭什么给你买房子？我才是她的亲孙子。话还没说完，还有最后一样。这是奶奶的亲笔信，就在那件枣红色开衫的口袋里。我念几段，让大家都听听。小满，你爸是个糊涂人，你妈是个精明人，糊涂人搭上精明人，就苦了你。你爸找我借钱开店，我给了他15万，那是我最后的积蓄了。但我留了8万出来，偷偷买了这房子。你爸不知道，产权写的是你的名字。他们养了你18年，但他们欠了你18年的公平。这笔账你自己心里清楚就行。奶奶能给你的只有这些了，你拿着好好活，别委屈自己。奶奶疼你。妈，你把奶奶的东西当成垃圾扔给我，奶奶把最值钱的东西缝在你最看不起的旧衣服里，你扔掉的是奶奶，我捡回来的也是奶奶。那是你奶奶留给赵家的，是我所有赵家人的，你不能一个人占着。这存折上的户名写的谁？赵小满。那这房产证上的产权人写的谁？赵小满。
奶奶的信是写给谁的？赵小满，你叫赵小满吗？那也不对啊！奶奶的遗产，所有孙辈都应该有份儿。我是她亲孙子，是赵家的根儿，凭什么我没有啊？你要是觉得不公平，可以去法院告我。这是遗嘱公证书，3年前办的。奶奶生前在银行留的存折户名是我，房产证产权人也是我。这份遗嘱公证确认了所有权的归属。法院按公证遗嘱判，你觉得你赢得了？你早就知道了，就故意不说，故意看我们笑话是不是？是，我6年前就知道，但我不是故意不说，是没必要说。当初分家的时候，你们分给了我一袋旧衣服，没问过我要不要。我发现衣服里有什么，也没有必要告诉你们，这是奶奶留给我的，跟你们没关系。就像当年爸妈给你的500万跟我没关系一样。这话没毛病，小满说的对。当时分家的时候，你2口子把最值钱的东西都留给了小磊，小满什么都没有留下，就拿走了那一袋破衣服。这事儿你们都忘了。还有弟，你想想，妈生前的时候就跟你说了，让你给小满留嫁妆，你一直都说好，好，好，你留了吗？啊，姐，不是这样的，我们当时工作太忙了，就给忘了。忘了这么重要的事情你忘了，知道你不会留，所以他留，就防着你呢。还有你，小磊，我问你，当初分家的时候，是谁说的？把那袋破衣服留给他得了，免得他赖着不走。这话你说的吧？对，这话说的对。人家把衣服拿走了，人也走了。现在你500万花完了，你回头问他拿钱，你脸呢？我最后再说一遍，赵磊的钱、赵磊的债、赵磊的生意与我无关。爸妈的养老，我可以按照我的规定出我的那一份，这是我作为女儿的责任。但是多1分我都不会出，亲情这笔账，18年前你们没有存过，到现在余额为零，你们也不必跟我支取。大姑，我走了。你奶奶要是再点有理，看到你如今这个样子，她会很欣慰。走吧。小满，那天你走后，那顿饭算是彻底不欢而散了。意料之中，他们从来不会觉得自己错了，那些眼泪也不是真心回答。你哥他找了个律师，把那个遗嘱公证书拿给律师看，律师看完以后跟他说，这官司的赢面不到1成，让他别费这个心思了。然后你哥呢，他也没提这个事情。我就知道，所以我不会给他们机会的。你爸，我这个弟，算是彻底在亲戚面前抬不起头了。之前家庭聚餐的时候，他都坐在主位，声音就属他最大。现在看的亲戚就多。路是他们自己选的，当初他们偏心赵磊，把我当成换钱的工具，现在的后果都是他们应得的。你妈要强了一辈子，最见不得人家说她不好。可现在全家上下所有的亲戚都知道，你奶活着的时候就防着她。姐，我就是想不明白，你说妈在的时候，我尽心尽力的照顾她，我伺候她吃，伺候她穿，她背着我给小满存钱，你说是不是从来就没看得上我？妈，她没有看不上你，她只是看不下去你对小满的样子。姐，我对小满什么样子了？我难道对她不好吗？我供她吃穿，我甚至都不舍得让她干家务，你说她怎么就那么恨我呀？弟妹，养孩子不是给口吃的就叫养，真的在乎过小满吗？
子心里不服气，就想快速翻身，就去借了网贷。那高利贷高得吓人，现在连家里全亏了。喂，道理呢？赶紧让他还钱，再拖下去，别怪我们不客气。我们实在是没钱了，求你们再给我们点时间吧。可逆子，我们怎么就生了这么个不孝的东西呀！你爸被送到医院，家里人连个住院费都凑不起来，最后还是我给垫了一部分。你妈还天天在医院守着，赵雷连人影都找不着。大姑，这些都是他们应得的恶果，我不会心软，也不会被他们牵绊。小满，我跟你说这些，不是替他们求情。大姑呢，就是想说，你别记恨他们，不值得。大姑，我不恨，真不恨。恨一个人很累的，我没那个精力。你奶奶要是在的话，她也是这句话。老板，我下次在这买。慢走。老板，结账。2块。好嘞，老板，我看你这心情越来越好，这人也越来越精神了。是吗？最近确实想通了很多事儿。那就好，你这么踏实能干，就应该过好日子。以后有什么事儿尽管说啊。那好，欢迎下次再来啊。你好。您好，请问是赵小满女士吗？我们是城东拆迁办的，城东老街已经纳入了旧改计划。您名下有一套47平米的房子，符合拆迁政策，这边和您协商一下赔偿方案。要拆了？是的，您这套47平米的房子，赔偿方案是一套80平米的新房，外加200万的现金赔偿，您看可以吗？奶奶，你给我留的房子又要准备拆迁了。从前我在过去的事里走不出来，但我觉得我也是时候迎接我的新生活了。可以。奶奶，我来看你了。好久不来看你，你不会生我的气吧？我最近啊，在忙着老房子拆迁的事儿。对了，奶奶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老房子拆迁了。你以前总说房子要朝南，暖和，客厅要大，好晒被子。拆迁办给我换了个新的2居室，就在城东新街。房子正好朝南，客厅也大，和你以前念叨的一模一样。你要是还在，肯定会拉着我一起规划怎么布置房间。你在心里说，你怕你走了没人心疼我，但是奶奶你知道吗？你走了6年，你留下的东西护了我6年，疼了我6年。奶奶，谢谢你，我想你了。你走时别让我受委屈。他们来找我了，我没帮，你可别怪我狠心。我知道你也不会的，你要是还在，一定会拉着我的手，让我别帮他们。奶奶，我先走了，有空再来看你。我会好好经营超市，好好生活，不辜负你对我的期望。你在那边也要照顾好自己，不用担心我。奶奶，我把你衣服带来了，以后咱们就一起住这儿，再也不分开。大姑，大姑，小马，新家收拾的怎么样？搬家累不累？快让大姑看看房子装修什么样子。
大姑，你看客厅很大，阳光也很足，完全是奶奶喜欢的风格。好看，真好看，宽敞又明亮，比老房子舒服多了。你奶奶要是能看到，肯定能笑得合不拢嘴。你奶奶最希望的就是你有一个属于自己的家，好好过日子。我知道，这一切都要谢谢奶奶，也要谢谢你，大姑。奶奶走了，就只有你心疼我，关心我。傻孩子，跟大姑客气什么？你好好的比什么都强。今后有什么事跟大姑打电话，不要一个人扛着啊。行，空了去看你姑，拜拜。奶奶，我有家了，一个带我走向新生的家。